我拿了什么东西回来？什么东西呀，妈妈？妈妈刚刚从爷爷的果园里回来，那里的棉花开花了，我就摘了一些回来。软软的，摸起来好舒服耶。好漂亮啊，像白白的雪一样。妈妈，棉花有什么用啊？棉花可以拿来做被子、枕头、棉衣，用处很大。哦，对了，这些棉花呀，妈妈打算给爸爸做一个枕头，让爸爸睡觉的时候睡得更舒服。谢谢托托妈妈，我真是太幸运了。好困啊，睡觉了。是的，明天还要上班呢。你今天做的这个新枕头真舒服，谢谢托托妈妈。不用谢，亲爱的，晚安。晚安。怎么回事啊？托托爸爸以前都不打呼噜的呀。哎呀！妈妈，你昨天没有睡好吗？还好了，就是你爸爸打呼噜吵到我了。没什么。妈妈，爸爸打呼噜，打呼噜是什么呀？打呼噜嘛，就是睡觉时发出很响的声音。睡觉了，为什么还会发出很响的声音啊？不是闭上嘴巴不说话了吗？这个我也解释不清楚。对了，托托，你千万不要把爸爸打呼噜的事情告诉他，知道吗？为什么？爸爸打呼噜都吵到你睡觉了，为什么不能告诉他了？你听妈妈的话吗，托托？当然听了。那就行了，你不能告诉爸爸 ，OK？ 好的，妈妈。你知道爸爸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你打呼噜啊？我打呼噜了，吵到妈妈睡觉了。天哪，我一直都不知道，真是太抱歉了。爸爸，打呼噜很可怕吗？看起来你好像很担心。是的，我居然吵到妈妈睡觉了，这确实让人担心。那怎么办？不管怎么样，不能再吵到妈妈睡觉。琪琪，你千万不要告诉妈妈，我知道了，她知道了我打呼噜的事情。啊？他知道，我知道，他知道。哎呀，到底什么意思嘛？到底是谁知道，谁不知道呀？亲爱的，时间不早了，休息吧。你先休息吧，电视正好看呢，我要再看会儿才睡。好吧，你也别太晚了。昨晚睡得真舒服啊。托托妈妈，早安。托托妈妈，你怎么了？我怎么了？很难看吗？为什么像熊猫？我一定要治好我的呼噜，我发誓。今天的天气真好，托托，你说呢？
困。跑起来，托托，一会儿你就会精神百倍的。爸爸，网上说的都是真的吗？跑步真的能治好你的呼噜吗？不管真假，只要能治好打呼噜的毛病，给妈妈睡一个好觉，我们都得试试。要是治不好呢，爸爸？就当锻炼身体喽。好吧。托托，谢谢你陪爸爸一起跑步。不用谢，我们都爱妈妈。这下应该不会打呼噜了吧？早安，托托妈妈。我感觉昨晚没有打呼噜了，你一定睡……睡……哦，我的天，我还是打呼噜了。爸爸，你看，你脸上长黑眼圈了。你也长了，我们都长了。唉，妈妈还是没有睡好，看来我还是打呼噜了。跑步治疗宣告失败。那怎么办呀，爸爸？看来只有这个办法了。昨晚睡得真好，没有黑眼圈了，真叫人开心。妈妈，你的黑眼圈为什么没有了呢？托托真笨，爸爸肯定不打呼噜啦，是吧，妈妈？我想是的，不过今天我出门的时候，你爸爸还没起床呢。我们回来啦！累死了。咦，托托爸爸，你起来了？黑眼圈？怎么样，好不好看？我故意画上去的。啊，故意画的？为什么？爸爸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我觉得蛮好玩的。托托爸爸，是不是你昨晚没有睡好啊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昨晚肯定是妈妈打呼噜了。啊，我打呼噜？怎么可能？没有没有，妈妈没有打呼噜，我可以作证。哦，那还好。如果妈妈没有打呼噜，那爸爸为什么会有黑眼圈呢？琪琪，爸爸都说了，这是爸爸故意画的，挺好玩的。我有事要出门了。妈妈，我觉得爸爸的黑眼圈画得很好看，我也要画一个。托托真笨，难道你看不出来爸爸的黑眼圈不是画上去的吗？啊，妈妈，不是画上去的。为什么？困了，休息了。电视好看着呢，我看完再睡。你先休息吧。好的。惨了，到时间了，我得赶紧上2楼，不能给托托妈妈发啊！托托妈妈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不是睡着了吗？嘿，这可不行，你不是小孩子了，哭不是好事哦。告诉我，好几天了，你都是快天亮了才上楼去睡觉，然后假装一直在楼上的吗？没有的事，我只是今天不小心看电视的时候睡着了，所以才……好了，不要撒谎了。我知道你是怕打呼噜吵到我，才这样做的。你看，你把枕头都拿下来了，还说是看电视。我刚才打呼噜了吗？哦，还是这样，我很抱歉。明天我们去问问爸爸吧，你经常这样，会不会是一种病呢？
疼吗？不疼。嗯发动机的功能检查了，没问题。颈部功能也正常。难道是？爷爷，是什么问题呢？托托妈妈，你们睡觉用的枕头有多高啊？枕头？爷爷，爸爸打呼噜跟枕头有什么关系呢？大概这么高。嘿嘿嘿，我明白了，问题全在这里。这个棉花枕头真舒服啊，从来没有睡过这么高的枕头。嘿嘿。闹了半天，原来爸爸打呼噜是因为枕头啊！对，有时候枕头过高，颈部受压迫过大，对呼吸是有影响的，所以就打呼噜了。托托爸爸打呼噜都是因为我给他做了这个枕头。不，其实原因在我。为什么是你呢？因为种了做枕头的那些棉花呀。